小月，喂，哎呀，你今天打扮的这么漂亮，这是要去哪里呀？哪里打扮啊？我去镇上了。去镇上啊？正好我今天上来也想带你去镇上玩呢。算了，我自己去啊。你带我去的话要烧好多油了。哎呀，没事的，我本来就是想带你去镇上玩的，走吧。算了，我自己去。没事没事，走吧。小月，你今天好漂亮呀。哦，不是这里，不是这里，坐前面。后面不是，我这个副驾是专门为你准备的，知道吗？来，你坐前面吧。来，公主请上车。你在开玩笑，我不坐你车。啊，没有，不开玩笑。那坐好啊，我们出发。宇哥，我在这里下车，你把车子停好吧。哎，好嘞，那我把车停好了，我过来找你啊。啊，你在那里等我啊。好。哎，好，你慢点。哥哥，哥哥。哎，小妹妹。你吓我一跳，你怎么还拿着一袋萝卜呀？这是我拿去街上卖的。哦，怎么了小妹妹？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忙？你说怎么了？我的哥哥跟一个叔叔吵起来了。哦，你的哥哥跟叔叔吵起来了。哦，那你带我去干嘛？来来来，这个我帮你拿着。哪里呀？谢谢哥哥。哦，没事。哦，走吧，你带我去看一下。哥哥在哪里？哦，这里是吧？朋友了，赔钱了。你这多少钱吗？你这个赔能赔吗？你干嘛呀？叔叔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不对，你别骂我哥哥了，好不好？怎么不赔钱了？怎么过了？不是，车子的镜子也打烂了。不是，叔叔，这换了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慢慢说好吗？把小孩子的不看好，我把车子车打了，赔钱的。小孩子把车子真打了啊！好好好，知道吧？好，我们慢慢说，慢慢说啊。那个小帅哥怎么回事呀？大哥。就是我们本来想今天在镇上卖点腊肉和白菜嘛，啊，结果我没有看好我这个妹妹，啊，不小心把人家的那个摩托车给弄倒了，啊，结果这个叔叔说要赔200块钱，啊，然后我没那么多钱，那个腊肉也还没卖，哦，意思是没有那么多钱，你把这个钱拿给他了，他不肯要是吧？对，啊，我懂了，意思是你这个镜子烂了，你向他们要200块是不是？对，要200块。你这个镜子能值200块吗？怎么不值？你摸着自己的良心说，大哥，你这个就花了。你这个拿去修的话，顶多也就几十块钱，你怎么能向人家要200块呢？你看，你想一想，两百块不赔200块，一定不能走。你听我说，你想一想，你也自己有儿女吧？是不是？换做是你儿女，这样的你会怎么想？你看，人家腊肉都还没有卖，你看这三个小孩，多可怜呀，是不是？你还要你向他们要200块？大家都是出门在外不容易，人家腊肉都没卖，你就开口要人家200块，不卖200块钱不行的。得饶人处且饶人，留一条后路，日后好相见，懂了没有，叔叔大哥？这些道理你应该能懂吧？不信。那这样，我们什么也不说了，给你100块，你自己拿去修，好不好？不信，200。200的话，那你我带你去修，我只能这样跟你说，100块。那你这怎么说？我给你拿100块。你自己拿去修，好吧？哎，行行行，可以啊，好，好，好。哎，这个大哥真的，来，好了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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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哥哥，今天谢谢你。没事，没事，大哥。哎，今天要不是你帮我们解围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没事的，出门在外也不容易，大家互相帮助嘛。哎呀，小妹妹，你怎么这么懂事儿呀？没事的啊。对了啊，我那个我也没100块钱，我拿个腊肉给你。哦，不用，小兄弟，不用，你拿着，你带着，没事的。我那个100块那就算了，出门在外互帮互助是应该的，你赶紧拿去卖吧，你那个腊肉赶紧背去卖吧，好吧？谢谢哥哥。大哥。啊，没事，就赶紧去吧，来，你们提着这个。啊，赶紧去吧！啊，没事的，去吧。去吧，不用谢的，赶紧去吧。